よ。何かと先生、先生はい、違うよ。あらららら、三角好不好？市长三号议员。我想八德是我的故乡哦，每个这个街道每个巷口我都很熟悉，这里的店家这里的乡亲哦都有非常好的人情味，那更重要我相信哦他们知道这个郑文灿最好的这个接手能够继续八德的进步是郑运鹏，最能够无缝接轨，也最能够把桃园经营得更好，所以我想反应是非常好。好，今天郑文灿市长第一次陪我车队扫街，就从我们桃园八德区郑文灿市长的故乡开始。那我相信这几年不只是全桃园的市民朋友感受到八德子弟郑文灿把桃园建设得很好，那八德区尤其是这几年人口成长很快，进步也很快。才两个礼拜前，蔡英文总统也特别来八德区来看看，说文灿是不是有照顾到八德地方的发展。那总统很满意，而且还加码，未来也会协助我们大英丰德交流道的建设，那以及我们这个北捷运三莺线延伸到这个桃园的八德大南这边，然后跟我们的捷运绿线来接轨。所以八德的建设会越来越好。